哮喘到底要做哪些检查？很多朋友一旦出现反复咳嗽、胸闷、气喘，就担心自己是不是得了哮喘。到医院一看，医生开了很多检查，又贵，这个时候就犯了难。肺功能啊、过敏原检测、呼出一氧化氮，到底哪个该做，哪些不该做？不同的检查有什么区别？今天我就用大白话跟大家掰扯明白，帮你少走冤枉路，少花冤枉钱。首先，我们得明确，哮喘检查不是一刀切，医生会根据你实际的症状、病史来搭配具体的检查项目。但是核心检查离不开这4类，包括肺功能、过敏原检测、炎症指标检查，还有排除其他疾病的影像学检查。我们来一个一个分析。首先，最关键的肺功能检查，肺功能就像是给肺部做体能测试，判断你的气道到底是不是真的存在堵塞和可逆性，因为这是诊断哮喘的金标准。它又可以分为3个小项目，区别特别大，千万不要搞混。第一个是通气功能检查，你只需要对着仪器用力吹吸，电脑就会算出1秒率和肺活量这2个关键指标。如果1秒率低于 70%， 说明气道可能堵了，但是光靠这个指标是不能确诊为哮喘，因为慢阻肺也有类似的表现。这个时候就需要第2个检查，支气管舒张试验，先测一次基础的肺功能，然后给你吸一口支气管扩张剂，15分钟之后再测一次。如果吸药之后1秒率提升了 12% 以上，而且绝对值增加了200毫升，那么说明你的气道堵塞是可逆的，这个就是哮喘的重要特征。如果你是慢阻肺患者，你去做这个实验，改善通常是有限的。还有第3种情况，有些朋友平时肺功能看着正常，但是一遇到冷空气、花粉就感觉不舒服，这个时候就需要做支气管激发实验。医生会用少量的刺激物，比如组胺，让你的气道轻微收缩。如果肺功能下降 20% 以上，说明你的气道就太敏感了，符合哮喘的气道高反应性的特点。不过需要提醒大家，激发实验有诱发哮喘加重的风险，必须在医院有急救条件的情况下做，急性发作期绝对是不能做的。接下来就是过敏原检测，这对过敏性哮喘的患者非常重要。我们经常说的哮喘里面有 60% 到 70% 和过敏有关，比如尘螨、花粉、动物毛屑过敏。这类检测主要分2种，第一类皮肤点刺实验和血液特异性的 IgE 检测。皮肤点刺检验很简单，就在你胳膊这里滴几滴过敏原提取物，用小针轻轻扎一下，15分钟之后看有没有红肿硬结。它的优点是结果很快，价格便宜，还能直接看对哪种过敏原反应更严重。但缺点是，如果正在吃抗过敏的药物，可能会影响结果，而且皮肤容易过敏的人容易出现假阳性。血液检测就不一样，抽一管血就能查，不受药物影响，也不会有皮肤刺激，但出结果慢一点，价格更贵。这里强调，不是所有哮喘患者都需要做过敏原检测。如果你的症状和过敏完全没有关系，比如只是在运动啊、感冒后发作，医生可能就建议不做过敏原检测，避免浪费钱。然后就是炎症检查，经常我们说哮喘是气道慢性炎症，它主要是做呼出气一氧化氮检测，简称 FeNO 和痰嗜酸性粒细胞激素。很多朋友会问，肺功能已经查了，为啥还要查炎症？因为肺功能看的是气道有没有堵，而炎症是看你气道里面有没有炎症，炎症严不严重。比如呼出气一氧化氮，你只需要对着那个仪器平稳的呼10秒钟，数值越高，说明气道过敏性炎症越严重。这个检查特别有用，比如有些患者用药后咳嗽气喘减轻了，但是 FeNO 还是很高，说明炎症没有控制住，医生就会调整治疗方案，避免病情反复。还有痰的嗜酸性粒细胞激素，需要你咳出深部痰，在显微镜下面看炎症细胞比例，如果超过 3%， 也提示嗜酸性粒细胞性炎症。这一类患者吸入激素治疗效果更好。这2个检查和肺功能是相互补充的，一个看结构功能，另外一个看炎症状态，结合起来才能更精准的治疗哮喘。最后就是排除性检查，最常见的就是胸部 X 光或者胸部 CT。很多人会疑惑，胸片可以看哮喘吗？其实不能。哮喘患者做胸片在缓解期通常是正常的，那为什么还要做？因为咳嗽气喘不一定是哮喘，有可能是肺炎、肺结核、肺癌，甚至肺真菌感染，还有可能是心脏问题。
胸片这个时候就可以快速的排除这些严重的疾病，避免误诊。比如之前有一位患者一直按哮喘来治疗，后来拍片发现是肺部长了一个肿瘤，压迫气道，导致咳嗽气喘，幸好发现及时。如果症状比较复杂，比如伴有卡血、体重下降，医生可能建议做胸部 CT， 看得更清晰。讲了这么多，我们说一说哪些检查是必要的。分两种情况，如果第一次怀疑哮喘还没有确诊，那么通气功能检查加支气管舒张实验或者激发实验是必须要做的，这是确诊的核心。如果有过敏症状，比如打喷嚏啊、流鼻涕，那么就要做过敏原检测。如果用药后效果不好，或者想调整方案，就加做呼出气一氧化氮。至于胸片，大多数初诊的患者都要做，排除其他问题，特别是肺癌、肺结核等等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哮喘检查不是一劳永逸，比如肺功能，建议稳定期3到6个月复查一次，看看肺功能有没有变化。呼出气一氧化氮可以看用药的情况，1到3个月复查一次，帮助医生调整用药剂量。千万不要觉得症状好了就不用检查，很多时候气道炎症还在，如果不及时调整方案，很容易复发。今天我们就把哮喘的检查掰开揉碎了讲了一遍，希望帮助大家心里有底。如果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把哮喘管理好，呼吸更顺畅。